秒懂百科，世界如此简单。澎湖湾属于澎湖县，东与云林、嘉义两岛相望，西与福建厦门相对。澎湖湾总面积为 126.8641 平方千米，全县由澎湖本岛及周围64个岛屿组成，统称澎湖列岛。极东是查某屿，极西是花屿，极南是七美岛，极北是木斗屿，极西的花屿亦是台湾版图极西的岛屿，是台湾唯一全部以岛屿组成的县。台湾的澎湖湾及其周边地区日照充足，平地地区年日照时数为2619小时，光热、风能等气候资源及水资源相对丰富，为各类生物的繁衍和生长提供了必要的条件，也为经济发展，特别是农业生产提供了有利条件。